瑞穗返乡的青农陈以炫，从107年连续两年是拿下全国的龙眼蜂蜜品质评鉴的头等以及特等奖。今年受到气候以及环境的影响，龙眼蜜的产量有限。不过在他的用心之下呢，是再度的蝉联全国头等奖的殊荣。农粮署东区分署的新任分署长陈辉飞，他是会同的瑞穗乡农会专程到府贴红榜来庆贺。陈辉飞恭贺之余，也表示了也将鼓励并且协助花莲蜂蜜农朝生产履历、生产管理来发展，保障食安，也提升农产品的市场竞争力。109年全国国产龙眼蜂蜜品质评鉴比赛，瑞穗蜂农陈以炫以精湛的养蜂技术生产出的龙眼蜜，再度拿下全国头等奖。新上任的农粮署东区分署长陈辉飞，会同瑞穗乡农会理事长罗文腾、总干事黄胜煌等人亲自到府贴红榜庆贺，现场一片喜气洋洋。以前龙眼蜜头等赞。2015年返乡继承养蜂家业的陈以炫，经过这几年的淬炼，养蜂技术快速提升，更加精进，蜂蜜品质也获得专业评审一致肯定与青睐。这一次再度拿下全国头等奖，人小志气高的陈以炫笑着说：“将再继续努力，希望明年能拿下特等奖。”今年的采蜜的时间，气候上有点配合不太上啦，然后就是说今年能够参加比赛也是非常的困难这样子，因为我们今年的采收的量不是说太多，那我们就是尽量还是挑我们觉得品质最好的去参赛这样子，那所以说能够今年还是很能够拿到头等奖，还是觉得很开心这样子，那希望明年有机会可以争取一下，看看会拿到特等奖。花莲养蜂产业得天独厚，但今年受天候环境影响，龙眼蜜产量有限。陈以炫能以精湛的技术为自己拿下全国头等奖，实属不易。才刚上任第七天的东区分署新任分署长陈辉飞，特别到府贴红榜庆贺鼓励。我想哈，我今天特别来恭贺以炫。那我们农粮署这边哈，包含东区分署，那我们也针对蜂蜜哈，因为蜂蜜比较容易有这样混冲的一个情形，所以像我们今年也特别推出这个产销履历的一个蜂蜜的一个验证哈。那我们后续也会在辅导相关东部的蜂农来加入这样一个行列，然后希望能够持续提供消费者最安全、最优质的一个蜂蜜产品。在地蜂农用心养蜂，不断提升养蜂技术，蜂蜜品质也获得各界肯定。分署长陈辉飞表示，未来也将鼓励并积极辅导协助花莲养蜂农产业能朝向生产履历、生产管理，保障食安，也能提升农产品的市场竞争力。记者石玉兰，瑞穗采访报道。